乒乓球，为什么喜欢乒乓球？这是我的初恋啊！不不不，这是我的老婆。我的初恋是乒乓球。速度，确实乒乓球非常快，再快也没我的手快。旋转，听说这是奥运会最复杂的球类运动。变化，不不不，我是一个从一而终的人。变化再多，我们都在坐姿上行，我们绝不搞坐姿底下的事情。冠军啊，冠军，这个趋势很有意思。现在我老了，不争冠军，但是我还有一个经验。新技术，新球馆。